S.H.E 成军迈向17周年，创造不少歌坛奇迹，人气超高，姐妹之间的好感情更是有目共睹。最新消息指出， Ella 将离开合作17年的老东家华研，转型当导演，将未来的经纪事业交给老公的公司掌权，和老东家则是改为合作形式。最长寿的女团 S.H.E 即将面临解散危机。消息传出后，粉丝发现 S.H.E 的官方粉专上最后一则贴文是停在去年12月底，为纪念卡带做售后说明，让粉丝相当心碎。但 Ella 曾说过， S.H.E 单飞更红的原因是三人从没抢过 C 位，彼此之间很懂得互相 cover， 成员之间维系的感情秘诀就是我们很认定我们是一个团体，一个人好就是全部人好。粉丝们别难过，相信 S.H.E 的好感情不会因为这样而解散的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